瞅啥？我要和我妈咪待在一起睡觉。跟谁去的呀？跟谁去的呀？知道啊，那肯定不是我喽。回忆兔兔小时候犯人瘾，人瘾犯了，人瘾犯了。现在我长大了，再也不是那只不懂事的小奶狗了。现在我是千年小狗，我已经有责任感了。马上出去打工赚钱，你想吃什么喝什么，跟我说，我给你狠。有什么事本宝宝不能吃的？莫名其妙挨了顿打，我只不过是犯了别的狗都会犯的错。是谁从小没有爸爸？是谁一满月就离开了妈妈？是谁背井离乡来到了你身边？怎么了？原谅我很难。做你的船桨，是我的翅膀，我们记得对方青涩的模样，满是骄傲的脸庞，时光融不掉的冰河床，是你是你是脑壳青春都是你。有只小汪汪，它最近很憔悴，妈妈逼它去减肥，让它很心碎，肉干它不配，转身偷偷抹眼泪，它心真累。有只小汪汪，它最近很憔悴。跟上我，下楼了是吧？是啊是啊，废话大师，要不是我腿短拿不到绳子，才不用麻烦你呢。快套上快套上，快开门快开门，我走了我走了。在重庆网红大柯基下，百鸡聚会是什么体验？
There once was a ship that put to sea, and the name of the ship was the Billy O.T. The winds blew harder, bowed it down below, my bully boys blow. 走，哎，你看前面是不是多好看？不好看，已经很好看了呀。走，是不是热了呀？全是阳光，根本晃看不清楚。吃饭饭了，一、二、三，吃吧，吃吧。好香啊，好香啊！这玩意儿就是好吃啊。今天又是光盘行动了。狗到底有多聪明，让它去关门，发现门缝隙太小，不够空间进去关门，它居然让门回弹一下，这样空间足够，再跳起来把门关上，还会盯着门看有没有关好。一个字。真热，再来一次。哎，我和你才是天下第一好。科技能有多技巧？我超我超我超！啊哈哈哈！啊，大肚子大胖子，啊，小垃圾！就这？你去哪里啊？我还没走啊！我放炮了，我操！没事的，没事的，土狗没事，别动，你别动，没事，没事的，没事，我马上过来，你别动啊！你等我，等我，等我，等我！啊，对对对，没事没事，到妈妈这来，快快快！没事，那就是一个很小的炮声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没事没事。好，没事没事，好了，没了呀，你看，没有声音了。好了。Oh boy。四个月大小柯基第一次见他的小女朋友都一动不动，这小尾巴要摇上天了。年龄差一周，但体型差距好大，直接来个泰山压顶，玩嗨了玩嗨了，上半场占上风。Thank you.
小什么眼神呢、啊？乖，聪明，活泼，啊，淘气又可爱。小狗乖乖，小狗乖乖，喜欢做什么？和朋友一起做游戏呀，多。来吧。谢谢意外，谢谢，玩去吧。可以看看你们的床搭子吗？是谁塞满了我的书包？是谁钻进了我的大脑？让我用模式化来思考。半光镜长了个狗头。哎呦，狗头差点掉了。妈妈，我没事，幸亏我躲得快。我再看看这风景，今天空气真的不错，瞧瞧这摩托车骑的是真快呀，给我吓一跳，以为狗头保不住了。我还是在这看风景吧，贼安全。哎呦我的妈！什么？和朋友一起做游戏呀，多愉快！小狗乖乖，小狗乖爱乖，聪明活。小狗乖乖，小狗乖爱乖，聪明
活泼，马淘气又可爱。在小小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，种小小的种子，开小小的花。这世界总有人在忙忙碌碌寻宝藏，这世界总有人在忙忙碌碌寻宝藏。烤鸭、小龙虾、凉拌黄瓜。哎呀，我的妈！我妈今天可太够意思，再给我整一口奶茶，那就太爽了。你是不是玩不起？看到别人吵架就不走了，非得在这看热闹。阿珍爱上了阿强，在一个游戏小红书。小动物之间的友谊单纯又热烈，他们没有电话也没有网络，所以每次双向奔赴都非常开心。就别养我，吃掉啊！都不吃，膳食纤维。呸！你趁早把我送走吧。啊，吃吧吃吧，快点吃。我忍耐是有。我在马路边遛狗，路上有五六条串串在玩耍，其中有一只柯基，我一叫它就过来了，还有一只小黑。但是广西佬非要窜过来把他们赶走。养狗不准靠近，还来。哇，柯基，把你吓得屁滚尿流，你这个矮冬瓜。
超市不能带狗子，我们只能把妈内放车里，要乖乖的等我们回来呀。 2 hours later， 小家伙一定等急了吧，我们回来啦。超市不能带狗子，我们只能把妈内放车里，要乖乖的等我们回来呀。 2 hours later， 小家伙一定等急了吧，我们回来啦。小红书，我在马路边遛狗，路上有五六条串串在玩耍，其中有一只柯基，我一叫它就过来了，还有一只小黑，但是广西佬非要窜过来把他们赶走。养狗不准靠近，还来。哇，柯基，把你吓得屁滚尿流，你这个矮冬瓜。小红书，小红书，不能的帅大哥，想象复杂，和安静爱变化。我这么可爱，快动手啊！你在干什么啊？我玩总都这样了，你都忍得住？当你故意诬陷你的柯基。阿三，过来，这是不是你要的？这不是你干的，是我干的吗？嗯，这不是跟你的尿一个颜色吗？这谁干的？啊！偷偷扣他脚心，嘿嘿，吓他一大跳。你最好是有事，欺负狗算什么好人啊？别打扰我休息，你还来？哎，毁灭吧！小柯基想玩玩具有多费劲呢、啊？我操，好狗！我操，好狗！好，我操，嗯，好狗。